其实啊，为什么我们的音乐要做片尾音乐、单元音乐跟功法音乐都把它做起来了？为什么？很简单，因为这就是属于类型节目，只要是同一个类型节目或是同一个节目类型，你就可以呢，依照一样画葫芦。比如说现在呢，这个是功法音乐，功法音乐我们先做一个。好，这是功法音乐，它很简单，我们呢就 copy 它，然后呢往后一直做，只要碰到功法音乐呢，就 copy 它，复制它就对了，就贴上这不是这个呢，单元也一样我们的单元音乐我们只要第三轨就好了，因为不需要，但是第三轨跟第四轨，所以单元音乐呢把它拉下来，影像不用了，它声音是一样。它声音是一样。好，再来，我们就继续往后找，只要碰到功法，只要碰到功法的这个，我们就按 Ctrl V 就贴上。好，就这样就贴上功法，我们就一直贴，一直贴到完为止。就这样一直贴，一直找，我们就一直贴，这样呢就非常的快速因为我们所有的东西都是套版你剪音乐也是有套版这种音效效果的基本上，而且这音效效果我们已经把它做好了，做成什么？我们已经把它做成40，这没有调就是说它只有40% 的声音高度，就是你如果开我们的那个声音来看的话呢，基本上就可以看得到。声音在哪里？哎呀，声音被我关掉了。好，反正呢，你如果能够找到声音呢，把它开来看，这里你可以把它开来看。它大概-6到-12之间-6到-12之间。好，所以呢，我们就直接反正一直 copy 就对了。好，记得都是低码流剪接才办法这么快好，我们这里一个，刚刚忘了 copy 了，这个 copy 贴到这个贴上，为什么不理我？有点糟糕，有点做太久，有点 delay 了。复制，为什么不理我？贴上，有了，好，大概就是这样做一个一个赶快做，一下子就把这所有的东西全部只要中间这个字幕有字幕了，全部把它做音乐，音效都可以做好。